要请侦查推广吗？看一下。哎，有人吗？在本分局辖区，自由事务的某一间茶行的一件枪击案，那警方接获报案以后啊，立即派员前往现场处理并进行采证，那现场并没有人员伤亡，那初步勘查调查，那发现该茶行的玻璃门破裂，那疑似留有三个弹孔的地方，然后现场也拾获了弹壳三枚。那经屋主表示啊，他并未与人结怨，啊，生活也很正常。那现在目前啊，本分局已经掌握了啊涉案的车辆，目前正在积极查缉当中。初步只能用目视啊，我们初步看应该是改造枪支的可能性比较大。